第二次对，但是他有来聚会，所以他一直有跟我们聚会打，是我一直叫他来参赛，因为我觉得他参赛一定会打，对，真的，果真今天就是应验了，对，他很强哎，他玩得很好 ，Joker 吗？哎呦，方鸟会蛮多角色，我看看 Joker 够不够、啊、，Joker 是有这个能力的，因为。你不能乱丢东西，就被他吃掉，就变亚森能量。对。哦，槟榔汁。而且 Joker 黑塔，感觉他打到那个冰铁我。哦，很漂亮的动作。对。完全就让鳄鱼摸到、啊。很漂亮，很顺畅，非常的流畅，很好可变。哎呦，没有惩罚到。这是全游戏最胖的身形和最瘦的身形在决斗。哎呦，哦，死了。哎呀，没有接东西，但是也不会死，因为他太重。但他还有可以转转转。对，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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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知道当年会不会那一招，就是可以旋转的。那个应该很少人会有办法延续。好像 Friendly 他要求很高了，很难很难很难。哦，很漂亮哦。准备皇冠。哎呦，偷皇冠，不愧是真正大道啊！哦，漂亮，跳进去的空后，还留了一点亚森用呢。对，我可能没有等他解。哦，很漂亮，这个直接等对，拍到他的。哦，那槟榔汁整个打散，皇冠还是比较厉害的，钻石。槟榔汁只是一团口水和石灰而已。哦，槟榔汁打在脸上，黑暗物。这个草伞看起来非常不妙、啊，哎呦，又被接了，而且他是非常，对他操作都有在练的。冰铁弱很容易是被接的、哦，很难挣脱 combo 的。哦，又是被一个 drag down。你手上好，那整整一面，进得来吗？进得来，很有耐心。那个丢了一个皇冠。哎呦，我以为他吃那个的，一个没吃到。有吗？哦，这开到了。不过没有亚森的状况下还是存活率还是蛮高的，现在被费尔万打到就结束了，这其实直接 snap 对放出破绽草铲，刚才刚那一那个有点随性，可惜一点哦，化成能量了，帮你变身，哇，大伤害被亚森离他抓到是很痛的，八千趴槟榔汁去吃三颗大口槟榔汁，完蛋了！吃了更多槟榔。哦，刚刚搞不好来、啊。这样结束了。他努力，没有耐心。啊，没有转身到，不过他也跳起来。哎呦！哦，没有接东西哦。好想在看他的反应，要就是被打到之后会做。完蛋，应该哎呦偏了。他 DI 往上而已，刚好闪过了、那个。哦，漂亮。啊，真要出来了。哦，槟榔汁避不了的。他吐到他的那个炮管里面。对。呸！然后炮管就脏掉。哦。哎槟榔汁吸不了了，太脏了。那第一场，对，这是第一场哈、啊。在看草伞有没有考虑换角色。Neutral 上感觉鳄鱼比较痛苦，一直弱势啊，一直劣势，对，一定是劣势的。但你有几个那个重要的反击要拿回来，但是都没有拿到。
那女手上那个速度是全游戏最苗条的人和全游戏最多脂肪的人的对决。你看那肚子，那五个 Joker 站在一起都没有他肚子厚，不知道是几倍的重量。对啊，尽量就做到了。看这局草场会调整一下他的，因为应该入喜欢的打法 ，Joker 没有在管你。我可以吃你的那个飞道，然后我也可以丢一个槟榔之魂。对，就是他有飞道，也有就抗飞道的方法。那虽然说不是反射，但是也是一个抗飞道，很厉害。而且他的速度又很快。对，然后你就给他开到一波，你就很痛苦。对，尽管说你没有亚森，你击飞不了人，但是还是可以做很多伤害，很多事情。哎，皇冠，哎呦，点有东西了。我想压抑的是什么？哎呦，完了！哎呦，没有接到。哦，完蛋了，这个大、这个、大不妙。哎，哎呦，啊、这么有勇气哦！看很清楚那个 hitbox。糟糕！哦，有了两层法打。刚刚应该要我丢吗？哎呦，哦、直接把脚给压断。漂亮的反抓。有了吗？哦，够够够，那个还要对，那是班恩，蝙蝠侠与班恩，快，槟榔之，好歹第一次领先，很漂亮的，等等回来再丢回来。哎呦，哦，那要打完那下。哎，抓跳，漂亮哦。超闪有等他，可是还是有抓到他反应。空前吗？哦，空下伤害，零趴被抓到超痛的，超级漂亮哦，11%。哦 ，cross up， 对，在后面，在后面，完了，完蛋了，哇！尽管是脂肪那么多，还是逃不过亚森的。那最后的亚森了，最后的亚森给他拿了个 jab lock， 然后在边边，然后。完全任务刚刚好，刚刚好会死，因为刚刚其实有一点点，但一点点就不死了。对，完美爬树。哇，他吐了两个槟榔丝在头上，死掉了。哦、漂亮了，还有跳，哎、欸，他空闪了，哎、欸，救了他，他用空闪去找那个位置，很聪明，聪明哎、啊。哎呦哎呦，放掉了，他是怕被抓。对，他想说我要吃到一瞬间放开。好、哦，这个太随性了，这个内容有点像是 OK， 我给你。你要等一下再放，要选择去死掉。那当你有没有选择用下力？他被抓住，没有，他就给你槟榔吃，跟你打就是慢慢耗，不用急着亚森出来。哦，这次抓到了，漂亮。哦，完了。很痛哦，那个漂亮瘦身哦，那皇冠救了那个，好像有瘦身到平台，哇，抓到跳，哦、而且 DI 很危险哦 ，DI 错，有耐心，但是不行，等到没有防可以用了，亚森的破盾，亚森在那压力都很大的，你有时防不是，不防也不是，哇，他没有拉了，再一场就保金赢了。好、哦，他们选择要一样场地。Yes, two. 反正他们还有一次机会可以输掉吗？所以，陶坦是选择没有继续换角色。陶坦的坚持。不过跟第一局比起来，陶坦的确是进步很多，少，少很多。哇，被冰浪子吐到，真好痛！对呀、啊，哎呀，没有拿到。啊，又被吐到，脸上一直被吐到冰浪子，超脏的。哦，又吐到冰浪子，好脏哦！脚断掉了。哎、欸，他接了一下，想要等他看什么反应，想拿大的，有耐心哦。哦，把脚踩下去。哎、欸、哎、欸，怎么
莫名的死了，可能按到前 B 了。嗯，不知道。好惨，大不妙，糟糕了。有机会。哎，又大兵了，就是咬了三颗一次吐。又被槟榔给吐到了，到底有多少槟榔在身上？啊，我已经不怕槟榔了。因为 PK 如果他身体太大了，太难闪，抬下去。好漂亮！哎，好，他回不来。65-82，其实也没有，还有机会，但是局势看起来不太好。哎，哦，这是 dash attack 吗？哎，没想到会落到后面。本 B 的 B reverse， 我、哦、这次有闪过槟榔机了。好闪聪明，从场内也会啊，被枪射到，离开下回了。不不不不。100%，这次没有打那边，没有亚瑟啊，亚瑟完蛋了，这个 percent， 哎呦，竟然没有收到，哎、没有打到，那个盾压力很大，哎呦，还不够，够重，老板选的是对，有点在场外拖，刚好没打到哦，飞踢，亚瑟都已经用一半了，然后这个没办法，死掉掉，钉在墙上，像一团肉泥一样。没办法，什么？100了。哎呦，变成珠宝皇冠大道了。因为在把它放在头上。哎，你的，富贵圆桌。没有死，超快呀！好，开关。虽然等到了空闪，但是没有做事情。漂亮，左边。哦呦，闪得漂亮哦！这命草伞一定要赶快拿下来，不然亚森出来就不行。他现在就是完全不需要跟你打正面交锋，啊、就是吐槟榔汁就好了。对，漂亮！哇，漂亮，爆炸！不小心吃到了炸弹哦。好、哦，被抓到了 ，combo， 38%。还有零距离的皇冠，他那个枪太优秀了，哎呦，差点把你搞死！对啊，我想说你下回来吧。哦，跟 Perry， 哎呦，闪过槟榔汁哦，已经开始。这个进来每次都被草伞的后队挡，最危险的时刻对草伞来说，对，哎呦，弹回去了，好可怕！哎呀，抓跳，恭喜大面的宝晶莹，跳太大了，哎，那个上 smash 太大了。